马平民甜品红豆冰吃得多，但是淋上厚厚的 Milo 酱的 Ice Cappa Milo 你一定不可错过。不只有 Original， 还有 Milo Banana、 Milo Dinosaur， 多种口味款款都很美味。 Milo 还能牵丝，大大一口吃就是甜滋滋，生怕 Milo 冰太过重口味，较为清新的 Yogurt 水果冰肯定合你味，叠上芒果、西瓜、火龙果，老板放料的手势绝不手软，酸酸甜甜可以堪称为解暑圣品啊。另外一款有点泰国 style 的 Jandui Blue Manga， 在芒果以及糯米的搭配下，咸咸甜甜超级特别，大大一锅的 Laksa 汤头，大老远就能闻到香气，来到这里的顾客绝对会点上一碗，重点是还可以加料洗白餐，是时候过来 try 一下看了喂。